同学介绍一下哦，这个矩形呢，通常我们不会去找哪一个位置啊，因为除非是像你考研究所哦，你要就像我刚刚讲的，你画了一个板子，你可能要指定在特定的地方，你要算它进去里面的解离力，才会用到 VQ 除以 B。这个公式不好用，所以你要考统测程度比较的同学，你要把它记起来。啊，最常考的就是最大，最大少于1啊。啊，我说那个地方没有1嘛，最大少于1哈，最大少于1，所以我们来看最大的解离力。最大解离力呢，发生在中性轴啊，这个1、2、3大学就证明给你看了。那我就直接拿用最大解离力，所以这个最大解离力呢，我们计算的话要用公式啊 ，VQ 除以 IB， 所以我现在推导一下最大解离力的公式啊 ，VQ 除以 IB。好，这个 B 呢，假设它收到一个解离力啊，假设它解离力是 B， 解离力是 B。I 的话呢，来带一下 I 的话，1/12 底乘以刚刚的3次方啊，3次方 ，B 也搞定了，你再搞定 Q 就好，所以 Q 比较麻烦。Q 就是分离面积，来找一下，这个分离面积是这个，是这个面积多少？B 乘上h 啊，证明不会没关系，最后把结果记起来。好，我还是给你看 ，B 乘上2/h，B 乘上2/h。如果你想考得更好，证明你可以稍微看一下，了解一下人家的逻辑，为什么会这样证？啊，为什么要这样证？啊，你如果单单只背公式，你只能应付现在统测的考试，而且如果考得深一点，你可能就不知道他问你什么。啊，尤其现在都是素养题。我们现在素养题，所以证明你不会证没关系，但是你要稍微听一下人家的逻辑，人家怎么做，啊，那个流程怎么样，稍微听一下，稍微听一下，啊，这是面积，然后呢，你要找到它行星的位置，距离中性轴，来，你看哦，这是一半，2/h，2/h，行星位置也是在正中央，也是一半，所以这个一半多少？4/h，好，所以要乘上4/h。好，就把它带进去，好，把它带进去。来 ，V 是一样的 ，Q 的话，这里哈，我整理一下，8/BH 的平方，8/BH 的平方，啊，下面呢，12/BH 的3次方。好，那把一样消掉 ，B 是不是消掉？好 ，B 给消掉。好 ，H 平方给消掉。好 ，H 平方给消掉。好，那这里呢 ，VQ 除以 IB 哦，所以下面这一个还少一个，要乘上一个 B， 这是 B 嘛 ，QIB 啊 ，QIB，OK， 所以。该消都消了，12把它弄上去，12把它弄上去，所以12把它弄上去之后，它就会变成12除以8是多少？12除以8，2/3嘛，哦，所以变成3/2，然后上面呢剩下 B， 这平方消掉，下面剩下 B 乘上 H， 哇，太棒了，得到一个公式2/3，然后呢，简力除以段面积。好，2/3简力除以段面积，这个请你把它背起来。最大这个请你把它背起来，2/3矩形断面，2/3 V 除以 A， 好，2/3 V 除以 A， 可以吧？啊，好，会考这两个，第二个矩形，第一个矩形，第二个圆形，来看一下圆形。圆形我就不证了，课本上有，你去翻翻看。我直接给你讲答案，啊，我直接给你讲答案。圆形最大的4/3 V 除 A， 好，圆形最大4/3 V 除 A。
圆形只会考最大的哦，圆形只会考最大的。我为什么跟你讲圆形为什么只考最大？因为比如说我随便找一个地方，这里一刀切下去了，你要算这一点几 ，BQ 取来定嘛，对不对？上面这个非力面积，你就算不出来。按照你高职的能力，你是算不出来的。啊，按照你现在高职的能力，你算不出来。这一刀切下去这个面积你不会算，这要积分算。所以圆不会考到这个位置，圆只会考4/3 B 属圆。所以看到圆就爽，哈，看到圆就爽。那 BQ 属于 IB 只会用在矩形，你们考试应该只会考矩形的啊。所以矩形只要搞定就好了。好，我们举个例子哦，最大的举个例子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144页啊，例题12至13。144页例题12至13。好，说这个断面呢，矩形断面是60乘上 h， 收到解力72，最大解应力15，最大解应力15 MPa， 最大解应力15 MPa， 对不对？矩形断面最大解应力3/2乘上 v 除以 a， 它的 v 多少？72乘以10的3次方，然后面积呢60乘以 h， 为啥乘以10的3次方？因为我们的列单位全部要改成牛顿，因为这个单位是 MPa， 一个式就搞定啊，所以这样子我们就可以算出这个 H 120 ml。解会吧？好，很简单。好，我们再看一题好了啊，例题12至14，讲的是圆形的，圆形在这边。好，来看一下，有一个圆形断面的梁，直径是10 mm， 啊，它直径10 mm。圆形断面，它的解力呢314牛顿。请问一下，圆心上所受的解应力，圆心在什么地方？圆心在这里。圆心所受的解力，所以我跟你讲，圆一定只会考最大，在圆心这个位置。好，所以我们来看一下，就4/3 v 314，注意是牛顿，牛顿就不用换单位了。314，圆的面积怎么算？如果给你直径，圆的面积4/π乘上直径的平方。你不会的话，你也可以用你以前学的派平方，把它变成把它变成结果会一样，结果会一样。好，直径是10，半径就是5嘛，所以变成什么？5平方乘上派乘上面积，所以解应力呢，算出来是5.3。5.3 MPa， 很简单啊，我们就套到公式，答案就出来了。好，我们看一下145页这里啊。来，145页这里。好，我们看一下145页这里。好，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第2题好了，第2题，然后画一下图。
好，我们看这题啊，他说如图所示，有一个悬臂梁，那它的举例断面呢，宽是12公分，高是20公分，请你求 A 点，请你求这个 A 点啊，求这个 A 点。A 点右侧一点点，右侧一点点，好，右侧一点点，这里切一个断面 ，A 点右侧一点点 ，A 点右侧一点，切一个断面，切出来啊，切出来，切出来这个断面在这里。那请问你 C 点的解力力多少？你要算解力力，就要找到 A 点右边一点点的解力了。那找A 点右边一点的解力呢？我们先把支撑比例算出来。我讲过这是对称嘛，所以对称来看一下。所以前部多少？这4公尺啊，这是A 点右边一点点，我们先算 A 的支撑比例嘛，按对称啊，所以4乘上16，4乘上16，然后把它除以2，把它除以2，好不好？所以算出来是 A 点这里是32。好 ，B 这里也是32，B 这里也是32。好，那我问你 ，A 点右边一点点，右边一点点哦，它的解力多少？就32啊。右边一点点，32，对，就32啊。这里的解力，那 A 点在 A 点上解力32，啊，32 ，OK， 所以 A 点右边一点点32 ，OK， 所以你只要搞定这里就好了。所以待会有一个公式哦 ，BQ 除以 IB。待会有一个公式，解力 VQ 除以 IB， 我们来玩一下，一项一项找 ，V 你算出来了，32千牛顿，那请你把它换成牛顿，32乘以10的3次方，好，把它换成牛顿。好 ，I 的话1/12，然后呢，底乘以高的3次方，好。它底是12公分，12公分把它换成 mm， 公分换成 mm 变成120 mm。好，再乘上高的3次方，20公分，再多加一个0变 mm。好，1/12底乘以高的3次方。哦 ，bi 搞定了 ，b 呢？啊 ，b 就是它的宽度，所以 b 的话120 mm。最后再搞定 q。Q 的话是分离面积，这个面积对中立轴取的一次矩，这面积怎么算？这5嘛，5乘上12啊，不过这是 mm，50乘上120就是它的面积啊，50乘上120，它的行星位置。这里是2.5，这里5嘛，全部是5，它到这里是2.5，到这里是2.5，啊，全部是10，所以这段是5，所以5加上2.5， 7.5，啊，7.5，把它变成 mm， 所以变成75，OK， 好，把这几项呢把它带进去，就是答案了。好，这个 Q 呢，我们算出来的话，你经过计算就算出来是45乘以10的4次方，啊，乘以10的4次方，好不好？啊，把它带进来，所以我们算出来的话是1.5，计算靠同学自己的啊，你把它带进去，算出来是1.5，把这个带进去，把这个带进去，好，120带进去，这个带进去，算出来是1.5。所以答案选 C， 答案选 C， 可以吧？好，我们来看最后一题哈，最后一题，第3题，来画个图。
好，我们看一下啊，这里有个剪枝梁，长度是3米，梁的断面，来画一下梁的断面。梁的断面呢，宽是60 mm， 高是100 mm。请问里面梁最大的剪应力，梁最大的剪应力 ，OK 啊？你要去找梁最大的剪应力。要先找到最大剪力的位置，最大剪力地方在什么地方？最大剪力地方在中力轴这里啊。好，最大剪力，所以最大剪力呢，来先把公写一下，最大的剪力应该是刚教你3/2 v 除以 a。OK， 这个 a 算出来了啊，比乘以高，没问题。b 呢，在哪一个位置？不知道。好。